既然能在这个时间点刷到我，你们应该都已经上床躺好了吧？而且我要是没猜错的话，此时你们的右脚一定是搭在左脚上的。如果我猜对了，那就算我掏上了；要是错了，那就请你告诉我错哪了。同样起个大早，准备去挣窝囊费的大佬，抓紧时间吃好吃饱。这里是超话荒野频道，讲述解压的荒野建造。咱们直接进入今天的主人公介绍。没错，还是我们熟悉的大胡子乔治。只因热衷于解压的荒野建造，每逢周末都要来到荒野造小窝。一块风景如画的山坡就是男人此行的目的地。只见乔治用小树枝标记着地基的位置，每一段间隔都要仔细的测量，而后便开始了基坑的挖掘。得益于初春的泥土较为松软，很快便挖出多个圆形基坑。乔治在附近收集着不成材的树胸，将其一端削尖作为木锥，牢牢地固定在基坑内作为立柱。为了能让立柱夯实得更为紧密，男人还在回填的土里浇上了生命的源泉。随着由立柱围绕而成的圆形架构完成后，乔治用细树枝将立柱编织在一起，让其形成一个结实的墙体。只需耐心地沿着立柱逐层向上编织，期间还利用墙体作为支撑，搭建出了屋内床体的框架结构。很快墙体就来到了半人高。乔治细致地处理着树枝，光从用高温把树枝加热，折成他想要的造型，就不难看出这老小子有一手边框的技艺。通过这样的方式为自己制作了一把锯子，方便他后续快速的处理建材。乔治站在墙体上测试着其结实程度，确认稳得一批后，便开始了壁炉的打造。将壁炉一侧的墙体用泥巴涂抹，防止其被壁炉的高温点燃。乔治一层石块一层泥巴的垒砌着壁炉。一场小雨的光布打乱了男人的节奏，只能先为木屋覆盖上防雨布，来确保自己飘逸的秀发不被淋湿。男人把树枝用斧头一分为二，整齐地摆放在床体的框架结构上。回到屋内暂避小雨的侵袭。雨过天晴后，溪水变得一程湍急，清澈的溪流穿过岩石，激起一阵阵白色的浪花。乔治一头扎进冰凉的水里洗了洗自己的大胡子，便继续着壁炉的垒砌，把一块块毫无相关的石头通过他精湛的技艺垒砌的相得益彰，直至烟囱的高度超出墙体。被揉成团的泥球，乔治用其来密封墙体的缝隙，只需用力地甩在墙壁上，用手涂抹平整，就可以把不正经的小风阻隔至屋外。男人丝滑地涂抹着墙壁，在溪水里洗去手上的泥巴，便开始了庇护所顶棚的搭建。用麻绳将树枝捆绑在墙体的立柱上，呈拱形结构弯折。为了能够让顶棚框架更为结实，被折弯的龙骨都是由2根树枝缠绕而成。男人一口气安排了8根这样的龙骨，继续采用边框的方式将顶棚框架捆绑在一起，形成一个结实的框架整体。考虑到最近天气阴晴不定，防水布自然必须的安排上，来保障雨天屋内不会变为泳池。乔治继续加固着屋顶的框架，把防水布牢牢地压在龙骨下方。随后来到附近收集了大量新鲜的苔藓，装饰在屋顶上方，既避免了屋内被阳光直射，也还提升了庇护所的美观度。男人继续用泥巴加固着烟囱，担心防雨布被烟囱烧毁，巧妙地用石块将烟囱和防雨布隔开。屋顶装饰完成后，乔治回到屋内点燃壁炉，烘干壁炉的同时，也为雨后潮湿的屋内提升一些温度。而窗户的制作只需将木棍捆绑成一个4方框架，把细小的树枝整齐摆放在上边，用麻绳捆绑固定，安装上窗户的庇护所。坐在屋内，通过窗户欣赏屋外的雨景，又是一番别样的感受。整天的建造工作也让乔治略感饥饿，回到屋内为自己着手准备晚餐，将面粉加水，揉搓成面团，倒入胡麻油，放入碗里，静待面团发酵。而能够让其快速发酵的办法，就是用旧衣服包裹，等待面团发酵的间隙，乔治坐在小溪边补充了些生命的源泉，便开始了木门的编织。用3根小光棍作为门框的结构主体，编织手法如法炮制，与墙体的制作如出一辙。只需用麻绳将木门的连接处固定，防止其脱落。就这个穿针引线的针法，让他织个毛衣也是轻松拿捏。一扇工整的木门做好后，乔治将木门固定在门框上，还为其编织了圆弧造型，与拱形屋顶完美的融为一体。回到屋内，男人打开包裹岩石的面团，
把发酵好的面团揉搓成饼状，在上面放置了美味的果酱。而一块被炭火加热的石块，用来烤制面包是最合适不过。2块面坯被放置在高温的石块上烘焙，等待面包出炉的同时，乔治用苔藓将漏水的缝隙处密封。为了让庇护所颜值达到巅峰，整个木门也被绿意盎然的苔藓装饰着。此时的庇护所已然有了家的感觉。表皮焦脆的面包出炉后，乔治为自己冲泡了一杯手磨咖啡，惬意地享用着自己烹饪的美食。屋外细密的雾雨如轻纱般笼罩着大地，模糊了远处的山影和树梢，给人带来一种柔和而神秘的美感。乔治透过窗户注视着屋外的一切，而后便依偎在温暖的壁炉旁，惬意地睡了过去。第二天一早，小雨还在静静地拍打着窗棂。乔治背上行囊，关上木门，结束了周末2天解压的建造之旅。